来继续这件是基隆市长谢国良的私家车甲公务车，互民众的行车记录器摄到违规停伫个停仔卡，甲坏停伫个人行道顶。民进党的议员张志豪伫个面册发文章，嘛甲谢国良违规停车的相片放去伫面册。张志豪是请问到谢国良，这种的行为应该安怎办？知法犯法是毋是罪加一等？基隆市政府来回应讲，相片内底违规的白色的私家车，毋是公务车，是市长其他的家族的成员在使用。若是牵涉到违规的部分，会请警方依法来开单。相片内底一台白色的小车，就安尼插伫咧人行道，一个查甫人摕水管当咧洗车，后壁顶仔卡嘛停一台车，车头挡伫咧人行道。若是过路人行来到遮，就会真歹过。这两台车违规停的所在，就是基隆市长谢国良徛过顶仔卡，也有人行道。基隆市议员张志豪伫咧面册顶悬发文章，而且抛出这两张车辆违停的相片。文章讲，这两张相片是民众的行车记录器翕落来的。谢国良普色的公务车停伫咧顶仔卡，另外一台白色的私人车就直接翻插伫咧人行道。民众已经向基隆市府的警察局检举。张志豪指出，基隆市最近交通大执法，未少的驾驶违规去放开单，严格市长这个做法等于是歹带头。伊想要问谢国良，这种行为是要安怎？知法犯法是毋是应该爱罪加一等？针对这件代志，基隆市府发言人表示，相片内底白色的小车毋是公务车，是市长引导其他成员的使用，会请警方依法开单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